事不宜迟，我要立刻突破第六道枷锁。我本就是五重巅峰，离第六重只是一步之遥，吃下这个定能一举突破。好庞大的能量。什么？司马家居然找上来了？我们要尽快找到阎罗。不，我们必须立刻转移，司马家可能很快就会找到这里。有偷袭！罗刹姐，你们还好吗？我们没事。果然如二爷爷所料，你们这些同党也在这里。该死，是司马贺云！拿下他们！是。这么多名桎梏精武虫，和他们拼了！你们说，若是我将你们全抓住，然后挂在这里，罗峰会来送死吗？这么快就突破了，神浆果真是好宝贝，日后有机会定要再来寻仙。这力量桎梏精七重，有毒，哪里疼？还有其他人，可恶，这都能躲过去。小子，你果然有点东西。没想到是个讨人喜欢的小弟弟。有点奇怪啊，你不是说他只有桎梏境五重吗？司马二当家，他居然突破了，这怎么可能？居然叫来了四个桎梏境七重的帮手，司马家真是看得起我呢。小子，金血铁马在哪儿？那是我的东西。他们怎么知道我见过金血铁马？哼，恐怕是司马家骗了他们，目的是让我变成众矢之的。被这么多个七重强者围攻，我不信你还能活下来。小弟弟身上的宝贝似乎不少啊。这些宝物都是我们兄弟俩的。五行大盾，得想办法逐一击破他们才行。金血铁马的内丹在这里，你们抢去吧。内丹，这个盒子里确实有很浓郁的灵力，快追！那是假的，别让他跑了。妖姬，你干什么？该死！不知道大家情况怎么样了，若是现在跟他们会合，恐怕会把他们卷进来。是刚刚的蝴蝶。小弟弟，怎么这么急着走呢？姐姐可是很想好好陪你玩玩呢。我并没有见过金血天马，司马家骗了你们。是吗？那还真是可惜。不过你比金血天马更有吸引力，你的阵法功法还有丹药都是我的了，成为古蝶的新傀儡吧。真是可惜。什么？你的蛊毒对我不起作用。这怎么可能？一般的桎梏境七重都得畏惧我的蛊毒三分，更何况区区一个六重。五雷轰顶。小子，你乖乖听话还能少受点罪。他居然有这么强的耐毒性。去。我去，这么毒啊。嘿嘿，可惜对我还是不起作用。连蛊针也不起作用，该死，只能让其他人来对付他了。再修神术。啊，可恶，这又是什么攻击？为什么一个桎梏境六重能破得了我的防御？还想跑？小弟弟，放过我吧，你让我做什么都可以。哦，什么都可以？对，你想对我做什么都可以。那我就不客气了。去死吧。居然用手抓我的心头血，可是制毒之物，你一个桎梏境六重必死无疑。虽然用了之后我会非常虚弱，但只要能干掉他。我就猜到你还有保命的后手，这可是好东西，我就收下了。居然能让我感觉到疼痛，这是我遇到过的最厉害的毒了。怎么可能？失算了，这家伙
就是回礼。他就是毒的克星，